这个龙骨呢是我带到地里的哈，我在花盆里还带了一颗，现在的状态是非常好啊，主干非常的硬，叶片非常的油绿，而且叶片长得非常的茂盛，它现在还在生长。那么马上进入冬季了，我们养的龙骨是否可以正常的去浇水，正常的施肥去养护呢？如果说您到了冬季，您室内温度能够达到15度以上，您是住楼房的话，是它是在生长的，是可以浇水的。但是呢，在冬天的时候，我们不能开窗通风，通风不好，浇水多了容易出现烂根以及烂茎烂叶的情况。所以说，我们在温度合适的冬季，如果不能开窗通风，肥料就不要给它用了，保证着合理的浇水。一般等它盆土彻底干透，过上3-5天，您再去给它浇水，这样它就不容易出现烂根以及烂茎的情况。保证合理的浇水，保证环境的干燥，保证光照充足，它就能够安稳地度过冬季。如果你像小七一样啊，是在花盆里，在冬天的时候室内有低温，比如温度能够在5度左右，到了冬天如果浇水温度在低于10度的情况下，很容易烂根，很容易烂茎，这个时候我们就要停止浇水。什么时候停止浇水呢？我们可以观察温度，如果室外的温度在10度左右，到了晚上的时候我们没有供暖，或者是供暖以后到了晚上会停暖，温度在5度左右的时候，这个时候及时的停水。一般建议室外的温度在10度上下浮动，这个时候及时的停水，让一点水也不给它浇，把它放到可以见光的位置，它就会逐渐的进入休眠状态。在这期间它的主干是不会瘦的，但是它的叶片会出现焦枯的情况，这是正常的，让它正常的干枯叶片就可以了。一直放到太阳底下去，一点水也不给它浇，肥料也不要给它用，这样待上一个冬天的时间，到了明年春天，它虽然会枯萎掉一些部分叶片，但是随着温度回升，它就会逐渐的继续长新枝，新枝长出来以后接着就能够长满叶片，又会恢复繁茂的样子，非常的好养啊。龙骨是一种非常好养的植物，它是一种典型的南方花，喜高温。在北方地区如果温度低的话，您就要按照小七说的方法去操作。如果您是南方能够露天栽培，能够保证通风，那么您正常的浇水施肥它是一直在生长的。如果达不到这个条件的话，到了冬天尽量的少浇水，或者是直接控水让它不长，这样它去养分回流，它的主干会更加的粗，更加的硬挺，抗病性能会更强哈。如果您养着不会养的话，按照小七说的方法去试一下吧。到了春天温度达到室外温度达到10度以上，或者是室内的温度能够达到15度以上的时候，您直接给它浇上水，然后再去给它补充一下肥料，它就会快速恢复生长。春夏秋三个季节长得非常的快，到时候直接长大是没有问题的。我这个才养了几年的时间，你看长得这么高大。如果你喜欢，你学会了，别忘了给小七点个赞，点关注再走。